茄子切成段儿，加水，盖上一张打湿的厨房纸，放入微波炉，打3分钟，翻面，再打3分钟，把调料倒入碗中，加水，撒上蒜末和葱花，浇上调料汁，最后浇上烧热的油即可。如果你自己吃，不要求美观，可以把茄子切成小块儿。谢谢观看。